哇，不是，你看这个，一滴水下去，咣一下，一个埃菲尔铁塔就拔地而起了，旁边还有咖啡馆，还有鸽子。这个 Veo 3是不是魔法啊？太疯狂了吧！嗨，你先冷静点，你才疯呢。我没疯，这不是魔法，是 Google 那个视频模型 Veo 3。关键不是那滴水，是你给它的那个提示词。提示词？对，就是描述。你描述的越细，比如液体颜色、掉落速度、周围的小细节，甚至声音，它才能给你变出来。就像点菜，你说随便，那端上来的就只能是随便了啊？还要写这么细啊？那个玛雅金字塔呢？我看那个也超复杂的，也是这么滴一下就出来的。原理是一样的，但是风格指令肯定得换。玛雅你得强调那个神秘感，对吧？对对对，就得写什么茂密雨林、缠绕的层蔓、古老石雕，可能再来点色彩斑斓的大鸟飞过，然后用绿色的液体滴下去，那感觉那个味儿才对。你想想，要是用粉色液体掉下去，长个玛雅金字塔，那像话吗？那不就成芭比娃娃住的金字塔了？我懂了。那如果我想要未来东京那种呢？赛博朋克、超酷炫那种，这个可以有。夜景肯定是夜景，对，提示词里就写清楚，闪烁的霓虹招牌，最好带点日文那种。穿梭在高楼间的飞行器，飞行列车，对，还有那个潮湿反射光线的街道，甚至可以加个送拉面的无人机。哇塞，连拉面无人机都有，这 AI 也太懂生活了吧？那具体怎么玩啊？快告诉我，快告诉我！别急嘛，这些例子他们是在那个 whisk.video 上做的。whisk.video， 你进去找到一个叫 Flow 的功能，模型选 Veo 3，然后模式选那个文字生成视频。好，把你写好的那个咒语，就是提示词，复制进去，点生成，等个几十秒到1-2分钟吧，看你要求复不复杂了。搞定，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。这也太酷了，所以肯定不止这些吧？还能变得别的吗？比如冰雪奇缘那种冰宫殿？当然能，提示词就得换方向了，围绕冰晶宫殿，材质要剔透，背景来点北极光、雪松林。音效要那种安静空灵，液体嘛，可以用蓝色，甚至加个冰片碎裂的特效。关键是抓住冰冷和梦幻那个调调。哇，那反过来，完全相反的，比如在炎热的沙漠里突然冒出一座城市，像迪拜那种感觉，用金色液体。哎，这个思路对，是吧？就用金色液体滴落沙漠，周围得配上东西，不能光秃秃的，比如熙攘的市集、高耸的现代建筑，远处再来一个骆驼商队，还有声音。对，声音也很重要，加点远处隐约的祈祷声，或者风吹过帐篷的铃铛响，这种强烈的反差感，液体、沙子，然后咣一下，拔地而起的奢华都市，视觉冲击力就出来了。细节一定要具体，不然容易生成那种千篇一律的沙漠。等等，你老说细节决定成败，但这 AI 总不会每次都那么听话吧？万一它给我生成个6条腿的骆驼怎么办？这就属于 AI 给你的惊喜，或者说惊吓了。哈哈哈哈，很正常。碰到这种情况，你就得回去调整你的提示词，再试一次。调整怎么调？可以加负面提示词。负面提示词？对，就是明确告诉他不要什么，比如写上不要变异生物，正常骆驼结构，或者你也可以调整一些生成参数，还有导出前那个分辨率别忘了。分辨率？哦，对啊，你想啊，你要是想看清楚建筑的纹理或者人物的表情，那至少得选个1080P 吧。不然你费半天劲儿写的那些细节出来就是一堆马赛克了。当然了，分辨率越高，生成时间也越长，这个你自己得权衡一下。天啊，感觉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。提示词、负面提示词、分辨率，这里面全是学问啊，细节里全是魔鬼。我现在就想试试用一滴彩虹色的液体，看它能给我变出个啥玩意儿来，肯定特带劲儿。对，比如说改成爆炸、生长、消散或者融合呢？基于你手里这些素材或者说想法，换个出发方式，又能玩出什么新花样？
达到你最终想要的效果。这个我看够你琢磨一阵子了。哎，爆炸、生长，哇，这个思路绝了！